学折纸艺术，动手又动脑。我是折纸王子，我们来折一款小胡萝卜。你需要用到一张正方形的纸，我用的纸边长15厘米。首先把两个角对折，旁边是其他的折纸作品。把两个边折像刚才的折痕，再把外侧的边折像中间的折痕。接下来把上面的角折到后面去，把上面的部分往下折，大概折1/3，折的这段大概等于这段，差不多就好，没有严格的规定。然后再把它往回折，需要后面露出一小段。把外侧的边往中心线折，同时把这里相连的部分撑开。这一侧也一样，外侧的边往里折，同时把这里相连的部分撑开。这个小角往里折一下，放到这一面，这样一款胡萝卜就完成了。看完视频，你有什么疑问或建议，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。更多视频请关注折纸王子，喜欢就请订阅、点赞、转发加评论，我们下期再见。